最近几年，90后已经成为工厂的主力大军。我们很想知道，他们的工作和生活究竟是什么样的。让我们一起走进位于广东东莞大岭山的电子加工厂。说太无聊了，我们一些朋友嘛，然后叫我们去不去来这边，说好不好啊？他说好啊，就来这边了。那些少不经事的人都是怎样放弃读书，转而进入电子厂的？98年的四川小伙小林是厂里为数不多上过高中的小年轻，但他对金钱和自由的向往却远远超过了对知识的渴望。看着身边进厂的朋友个个穿着光鲜，出手阔绰，为了所谓的物质追求，小林二话不说，主动放弃了学业，也跟着朋友来到了东莞这个全国最大的电子厂聚集地塔罗斯。发了工资，有钱了的小林立马就出去潇洒，钱花完了就再次回到厂里上班。而他们所谓的潇洒，就是带着厂妹出去吃饭唱歌。一般就是有很多人的话，一般都是找女孩子去玩的。一般都是先逛 KTV， 然后各自的走的。好，不好意思说这个。为什么不好意思说？在如今与日俱增的就业压力下，挣钱变得越来越不容易。这些短暂的快感刺激着大多数打工人的神经。这里有的人活得醉生梦死，对于未来，他们完全没有规划。再跟1-2个月有钱了，再出去耍一下就行了。那你有没有一个长远的计划？没有，现在倒是没有。97年的小金身材出众，初中毕业后就跟着老乡去到工地做苦力，没干到1个月，感觉太过辛苦，就撂挑子跑路。父母本想让他在老家学开挖机，年轻气盛的小金却总想着到外面看看，于是跟着朋友来到了东莞。可他怎么也不会想到，一间10几平的房子可以挤下8个床位，晾衣服就扯根铁丝挂在头顶，脏乱的地面、破旧的家具，还有工友那如打雷般的鼾声。适应不了脏乱差的环境，小金只好一个人搬到外面的廉价出租屋。豪华的廉租房内，一整屋的家具也只有那2张床，同样也看不到希望。大部分工厂青年一直都是单身，为了打发闲暇时间，年轻的男孩子们总是会找各种消遣方式，比如遍布在工厂附近的各种网吧、台球厅和 KTV， 还有手机上层出不穷的小游戏。为了解闷，发了工资的小金买了一个小型的无人机打发时间。无人机无论如何也飞不高，常常碰到天花板后就会掉在地面上，似乎是在他现在的身处环境的缩影。困在这里的他无论怎么挣扎，似乎永远无法冲出工厂的牢笼。外面有窗口，没有人说话，唯一的乐趣就是扎进屌丝逆袭的玄幻小说。经过一番观察和统计，导演发现小年轻身上都有一个共同点，他们大多来自偏远山村，早早辍学，基本上都没读过多少书。他们是万千流水线上的一道影子，一如纪录片结尾中的常青树一样，被生活磨平了棱角。我叫申才金，我以后想努力赚钱，然后爸爸妈妈过得好。我叫王丽，以后我想当老板。我叫刘有峰，我以后想学一门有技术的工作。我叫梁丽萍，我以后想开自己的店。我叫杨一基，我以后的梦想是想盖个大房子。这部2016年的纪录片却比想象中阳光，至少镜头里都在努力展示年轻人的笑脸。虽然被困在工厂里，为了一日3餐殚精竭虑，但在闲暇时间，他们始终会仰望星空，抓住一切可能实现梦想的希望，不断地为理想而奋斗，始终坚信我命由我不由天。